三星两年前发布的一款旗舰机 S21Ultra， 它这块屏幕显示效果有多么的优秀，我们现在再回头来看一下。 2K120Hz 的自适应高刷的微曲面屏，显示效果简直无敌的这么一个存在。12+118的这么一个内存，1700的这么一个价格，刚收了一台美版的机器，屏幕完美，没有任何瑕疵，成色还不错，后置像素120倍的数码变焦，拍照也是非常清晰出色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唯一的一个缺点可能就是它搭载了一个骁龙888的这么一个处理器，这也是搭载骁龙888所有机型的一个通病，发热太严重。但好在这台机器虽然发热严重，但是没有出现国产机的那一种 CPU 吸汗啊，或者是烧 WiFi 的这种情况出现。现在在1000多块钱这个价位还是挺划算的，毕竟这一块屏幕我感觉花1000多块钱去入手就非常值得了。吊打4000-5000块钱的旗舰机，这块屏幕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吧。无论从哪个角度去看，这块屏幕的显示效果都非常的优秀。在最后我们再来欣赏一下